找到点之后呢，我们要在这里去做好定点。那么定点进行这个能量的输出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很多人有这个肱骨外伤科的一些炎症反应，那我们一定要把这个上臂啊，包括前臂的一些连接型的肌群，包括肱桡肌啊这样的一些，包括这上面的一些肱肌啊，大家都要进行一定的松解。肱骨外伤科的调理呢，其实1周要保证在2到3次啊。那么下面我就会演示一下它肱骨内伤科的一些该如何解决。我们的上肢这个骨头叫肱骨啊，那肱骨内伤科在这一块啊，我们首先一样的在这个地方找到啊，我们这时候用的是针灸头啊，相对来说呢接触面积更小啊。